嗨，大家好，我是曼生。我刚才录开头的时候呢，兴冲冲的嘚吧嘚吧半天，然后它自动熄屏了，我才发现我没有按开始录制这个键。我们再来一遍。今天这个视频呢是一期公屏分享，因为我最近打算请我的朋友们来我家里吃饭，所以我在打扫房间的时候呢就把我所有的公屏全部都清出来，攒了一大堆啊，准备拍完这个视频就去扔掉它了。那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就接着往下看吧。今天这期视频里面呢会出现的东西 99.99% 都是护肤品，我没有能用出很多化妆品的公屏或者是铁皮，然后偶尔那么一个两个呢我又觉得说起来不太过瘾，等到什么时候我真的能攒出化妆品的一大堆公屏或者铁皮，那感觉肯定很爽。首先第一个呢是一个香水的分装，它只有5毫升，是这个，是我在买拿破仑之水的分装的时候，因为库存不够了，所以店主就给我换了一个爱尔兰绿花。我刚开始收到它的时候呢就喷了一下试了一次，这个玩意儿它的前调中调跟后调相差特别的大，它的前调真的超级的呛人，非常非常冲，但是它的中后调啊就会变得很温和，是那种木质调的花香。我第一次喷完之后就把它压成底了，后来不小心打翻出来一点点，第二天它的味道变得极其迷人，而且那时候我没有发现是它打翻了，我只是坐在我的书桌前就一直隐隐觉得什么东西好好闻，我好像没有买这个味道的香水啊，然后后来就发现是它躺在那里，然后漏了一点出来，然后就把它喷完了。如果你跟我一样喜欢超级雪松或者是拿破仑之水的话，那你一定会喜欢这个爱尔兰绿花的后调，但是它的前调又真的太冲了，所以如果你今天这个视频你种草了这款香水，然后你又实在想买的话，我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你可以隔一天晚上把它喷在你第二天要穿的衣服上，这样子的话到第二天你穿这个衣服出去，你身上的味道就刚刚好啊，完全不会冲，非常好闻。然后下面是一个看老罗视频种草的东西，就是这个维生素啊，据说是吃完可以长头发，对你的毛发比较好。我呢4月1号收到开始吃，到现在差不多一个多月，空了一罐。我觉得吧，可能一个月这个时间也不是特别长，再加上大家能观察到自己头发长出来一般都是在发际线这一块嘛，但是你们知道的，我是做过植发的，所以我本身的头发它就是不应该长到这么低，它在这里，但是后面的那种小头发有没有长出来我实在是不太好观察，所以头发这方面其实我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但是我确实觉得我的眉毛有变多，就是可能大家还是不太能看出来，因为我本身那个眉毛的条件真的是很差，就是它就算长多了也是那种很细的毛流，所以远看我的眉毛还是很淡，但我自己在画眉毛的时候确实会觉得有比之前长多一点，那个眉笔的颜色画上去也会更好附着一点。但是呢，我昨天在整理今天这个产品清单，然后打开淘宝想要再加进购物车的时候，发现这个 Hair Hair 它下架了。为什么呢？然后再下面一个产品呢，就是这一个睫毛增长液，德国的一个死贵死贵死贵的牌子，但是它真的效果太好了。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支是新的，然后这一支是其实也没有完全用完，但是到后面它那个质地会变得比较粘稠，就不太好刷了，我就买了一支新的。它是这种像那种涂抹式的眼线液一样的这种小刷头，你就把它涂在你的睫毛根部。然后这个东西呢，它有一个缺点，就是你刚开始用它的时候，涂完之后那个眼睛会火辣辣的，火烧火燎的，就感觉自己快瞎了一样。但是它的效果真的太好了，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这个睫毛的状态。现在其实我是没有每天都在涂的，我差不多2-3天才会涂一次，有的时候实在想不起来，我可能一个星期多都不会再涂。但是它就这种涂抹频率，它可以很好的维持我睫毛的长度啊。这边因为今天下雨啊，空气湿度特别大，所以我的睫毛夹不起来。现在这个长度其实不是我睫毛的巅峰长度，因为我这支用完之后有很长一段时间，差不多有几个月我都没有再涂它，然后后来就觉得自己睫毛稍微短了一点。如果每天都涂的话，我可以在这边放一些我以前睫毛巅峰长度时候拍的照片或者是动图，那个时候那个睫毛真的像扇子一样，然后现在的话就稍微短一点，但是它不像有一些那个睫毛增长液一样，就是你不涂了之后它会完全变回没涂的时候那么短，它会稍微短一点，但你的睫毛还是长的。这个东西就是大家你可以衡量一下啊，如果你觉得值得在睫毛上为它花这么多钱的话，这个睫毛增长液我真的是很推荐。然后下面一个产品呢，就是这个曼丹的眼唇卸，大概是用完了，其实应该不止5个的，但是有一些呢我用完之后就随手扔掉了。为什么我对这个曼丹如此的一心一意啊，都完全没有尝试别的眼唇卸呢？实在是因为日本没有什么眼唇卸，我就特别奇怪，你去他们的药妆店里面逛啊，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像这样子水油分离的眼唇卸的。我之前那个雷品吐槽里面那一个卸妆乳啊，它自称是可以卸眼妆，但是完全不行。然后那种大牌贵的香奈儿的我又实在不想去尝试，因为太贵了，所以啊物美价
莲，一瓶接一瓶。然后下面是三盒卸妆湿巾，这有一个就是曼丹的卸妆湿巾，你说不出它有多么特别的优点，你也说不出它有多么突出的缺点，就是物美价廉，便宜大碗，这么一盒46片啊，就算你每天都用都可以用一个多月。第二盒这个 Botanical 的卸妆湿巾比起来就比较垃圾了，它的那个网眼特别的大，卸妆液的量也不是很够，所以你在脸上擦的时候它那个摩擦的感觉会非常的强烈啊，卸妆力也没有那么的强，所以有的时候我用它卸底妆，尤其是卸比较厚的底妆的时候，我会觉得擦得我的脸很痛，然后还卸不干净，这个不是特别喜欢。这可能你看它这还有个异味呢，可能就比较适合卸日本妹妹那种非常非常淡若有似无的妆吧。第三盒是这个 Grace Baby 的葡萄籽卸妆湿巾，这个真的安利过非常多次了，它的卸妆湿巾里面的那个卸妆液的量是我用所有的卸妆巾里面最多的，甚至你把它拎起来的时候它会往下滴，这样子的话你在擦的时候它就不需要那么大力的去摩擦，它就可以把那个妆溶解掉。然后还用了一个这个高斯的卸妆油，这个也是属于那种便宜大碗，你看它好像哎一瓶不是很大，但是你每次卸全脸真的不需要很多，而且我也不觉得它乳化完了之后会有什么油膜感残留，洗完之后脸也是很清爽，也没有让我闷痘。虽然听起来都是非常好的优点，但是你用到后面就会开始逐渐觉得用的有点无聊，就想换新的，所以这个暂时也不会回购了。然后下面一个产品真的是用完之后我觉得要普天同庆，放烟花放鞭炮庆祝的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清洁面膜。你看我把它剪开里边的抠得干干净净，终于用完了，我的天哪，这个我都想不起来我是什么时候买的了，就是这个牌子它的一个清洁面膜，它的清洁效果真的是非常的棒，就你用完这个清洁面膜之后你的脸就像抛光了一样，但是它里面那个水杨酸的含量是比较高的，所以如果你脸皮比较薄的话，这个对你来说就会太刺激，你可能用完之后脸上会脱皮啊，会刺痛啊什么的，这个应该也不会再回购了。这一支真的是用到我都用的要吐了，我都用不完它，太夸张了这一支。如果你是比较年轻的健康的油皮可以用这一支。然后是两个洗面奶，一个是这个 Refra 的泡沫洁面，这个我在国内的时候也买过用完过很多支啊，我爸特别喜欢，因为它是那种挤出来是那个很绵密的泡泡嘛，不用你自己手搓去起泡，然后它那个洗完的感觉也是非常清爽的，但是如果你皮肤比较干的话，用这个洗完之后会有一点点那种搓盘子嘎子嘎子的感觉。这个我记得是之前有一个商场它要倒闭了，里面所有的东西大清仓，然后我就买回来超级便宜，好像才30-40块钱，哇赚了。第二个洁面呢就是这一个君子堂的青刺果洁面，我觉得没有什么特别要说的，非常温和，洗完之后你的脸也是润润的，进眼睛里面也不会痛，但是洗的又够干净，但是呢你们现在已经买不到了，因为这个老板他没有钱做产品了，对不起老板，我的带货能力没有能够帮助你盘活这个品牌，我也觉得非常的遗憾。又从犄角旮旯里翻出来一个洁面，这个是德美乐家的一个竹炭，里面有磨砂颗粒的一个洁颜粉，它倒出来的是那种灰黑色啊，我也是不知道用了多久才把它给终于用完了。这个洁颜粉呢我也是非常喜欢的，应该会回购。他们这个牌子呢还有一个洁颜粉，它是白色的，然后特别大一罐，那个我之前也买过，他们两个我觉得用起来差不多，但是呢那个大的真的没必要买，买这个小的就够了，小的都够用很久很久很久了。而且用这个的时候你一定要注意频率，差不多一星期最多用个1-2次，千万不要每天都用，不然的话就很容易角质层受损，然后你就会烂脸。然后呢用完了两盒绵柔巾，全部都是 Miki Plum 的，这个是我购物节打折的时候囤的。他们家这个绵柔巾呢就是这种还比较厚实的珍珠棉，大家可以看到吧，就是这种一格一格的，你这样我的天好黑，就你这样用力去扯它，它不太容易变形，厚度呢也很够，我基本上觉得如果你只是擦擦脸擦擦手就把它扔掉的话有点可惜，所以呢我是这样子的，每天晚上用它擦脸，然后第二天呢还可以当成厨房用纸擦一擦那个灶台啊什么的，还可以再擦擦地板，就打扫卫生什么的完全不在话下，这个能利用的场景真的太多了。然后是化妆棉部门，这个部门其实用完的也不止这么多，但是我只留下来3盒。这个呢就是我家对面那个药妆店他们家自己的牌子，很普通，这个就不多说了。这个呢是我之前买卫生棉条的时候他送的，然后使用感也是一般般。主要想推荐的呢是这一个伊丽丝尔的化妆棉，它会比我之前买过的一些化妆棉要贵，比如说尤妮佳什么的没有这个贵，但是它的使用感真的非常好。它的那个化妆棉看起来好像平平无奇，但是这个化妆棉真的是你一摸到它你就会发现它跟其他化妆棉不一样，它真的非常非常的柔软，你倒多一点眼垂屑把它敷在眼睛上，然后轻轻的往外擦的时候那个摩擦感几乎是少到可以忽略不计的，所以这个化妆棉我也很喜欢，现在已经在用第二盒了。然后是面膜的部门，首先用完了一个涂抹面膜，这个也是之前给大家看过很多次的，这个米贝尔什么紧致修护面膜，像这种敷个
十几二十来分钟你就要把它洗掉的面膜，我是从来没有期待它能够抗老的，我只是想让它给我达到一个补水保湿的效果，它完全可以做到这一点，并且它那个及时提亮的效果非常好，并且呢会有一点点镇静消炎的效果，这个作用不是特别大，但是也聊胜于无吧。我个人感觉如果只把它当成一个基础的保湿补水加一点点修护效果的面膜来用的话还不错。然后是四盒这种贴片面膜，全部都是医美面膜，分别是一盒富尔佳的黑膜，一盒这个菲斯尼的虾青素传明酸啊，就是美白类的面膜，然后还有两盒芙芙的祛痘痘的面膜。但是我个人敷下来的吧，就是觉得它真的只是面膜，它在你脸上停的时间很短的，你就把它洗掉了，所以我就觉得那个效果吧，在我脸上，至少在我脸上我看不太出来，就只能把它当成一个补水面膜。然后是这个 Period 的二号精华，这个还是老版的包装的，是我刚来日本的时候带过来的。这个滴管包装我一开始就老觉得它用到最底下那一点的时候就很难吸上来了，然后它现在这个新版呢就完全变成了真空瓶的包装。这个二号精华它就是一个很温和的抗炎的精华，它在我的皮肤状态不是特别稳定，但是也不能太不稳定，就稍微有一些小状况，有一些泛红，有一些长痘的时候，它是能起到一个非常好的消炎的一个效果，但是也仅此而已了，就是你不能够指望它能像药膏一样那么立竿见影，效果那么强。当你皮肤真的出大问题的时候，请大家去医院啊，去三甲医院的皮肤科。我用完了一瓶90克的雅顿粉胶，这个用完之后真的是成就感爆棚，因为真的这么大一罐90克呢，终于用完了。这个我手边也是有囤过的，我又囤了一瓶90克的，它就是这种小小的一颗粉色的胶囊啊，挤出来是那种有一点硅感的淡黄色的，这边就不挤了，因为它挤出来之后马上就要用掉。这个粉胶呢里面有 A 醇，但是浓度不是特别的高，所以它可以起到一个温和的抗老的效果。我个人感觉它对于维持我皮肤的稳定性也是有一定帮助的，但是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它的硅感真的还蛮强的，就是涂完之后会有一种毛孔被填平的那种滑滑的妆前乳的那种感觉，如果你不是很喜欢这种硅感的话，你就不要买粉胶。下面一个面霜呢是这个银霜，我没有完全用完，还有一点点，大家可以看到吗，还剩一点点底，但是马上就要用完了，基本上还能大概用个一两次吧。这个银霜我是肯定会回购的，它是那种你把它挖出来放在手心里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的质地很厚重，但是它涂在你的脸上吸收以后，你的脸是哑光的一个状态，完全不会油腻，哪怕是夏天用，我作为一个混油皮，我也是觉得没有什么压力的，不会觉得脸上油滋滋的不吸收，并且它也是有一定的抗炎的效果。然后下面呢是两个产品，一个是这个优时颜的，是不是叫微笑眼霜，就是这个圆圆的，我买的应该是最开始的那个版本，我觉得它更适合大概19-20来岁的更年轻的妹妹们，像我现在我已经快25岁了，这个眼霜它的滋润程度啊，包括它抗皱的那个作用，那个效果、啊、对我来说真的已经不是很够了，而且我熬夜熬的还这么厉害。还有一个就是雅诗兰黛的眼部精华，这一个我不太推荐，倒不是说它的产品有多难用啊，一个是因为它这个包装我真的是无力吐槽，给大家看啊，它本身这个瓶口不是这样的，它有一个忘了是白色还是黑色的，就是一个塑料的东西卡在这儿，那个东西卡在这儿呢，就导致你这个棍棍拔出来的时候95%的产品都会被滤下去，就你这个棍能带上的只有一点点，你想要涂完两个眼睛你得站好几次，很麻烦。然后我把这个棍棍拔掉之后呢，在刚开始的时候啊、取产品没有什么问题，但是等它到底了之后，你要把它完全拧上，它其实也没有完全到底，反正就你用到最后的时候，你真的很难把它平底的那一些给取上来用，我每次到最后都是拿那个棉签小心翼翼的在那搅，我就觉得太麻烦了。第二点呢，就是它这个质地属于还比较油润的那种，而且还不是眼霜那种质地更厚的那种油润，它是比较稀的油润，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我意思，如果你用过的话你肯定能知道我说的是什么感觉，它的滋润度跟它的油的程度不匹配，它那个油的程度有点更高，我每次涂这个的时候就稍微涂多一点，我都会觉得我的眼下特别湿特别滑，就是那个油太多了。然后呢是美瞳只留下来了5盒，但是实际上肯定不止这么多啊，怎么可能有美妆博主一年只用5盒美瞳啊，其他的都是过客，我要继续给 OLAS 打100遍扣。真的 OLAS 两个系列 Standy 和这个 Vivi Ring 的两个系列，一个是那种小直径混血，一个是自然扩瞳的狗狗眼，都给我去买，我真的没有遇到过比 OLAS 的肌弧和直径更适合我眼睛的其他任何一款美瞳了，一整天我的眼睛都不会有任何的不适，甚至是到下午有一段时间我会完全忘记我眼睛里面有东西，真的非常适合我的眼睛。然后最后哎呀妈呀有一点大，最后一个产品呢就是这一个，这个产品它在什么时候最火呢，就是在那个 B 站美妆区刚火起来的1-2年，有一个日本代购的平台，我觉得叫什么来着，
就是海淘的一个网站，基本上所有的博主家里面都会有这一个空气清新剂，这个我也是家里就从来没有断过，用完了一个马上接着又买另一个，然后我用了好几个味道，用来用去我觉得还是这个桃子味的最好闻，它这个桃子真的是，它现在已经空了，但是我这样凑进去闻还是能闻到那个甜甜的桃子味，就是那种夏天的桃子汽水的味道。这个柠檬的话它也不是说不好闻，但是它那个脂粉气就会更浓一点，就没有那么清新，这个桃子味真的是那种有桃子汽水桃子果汁那种汁水丰沛的非常夏天的感觉。 OK， 那么以上就是今天这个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这个视频能够帮助到大家。接下来有什么购物节吗？好像就快要618了哈，大家可以把我的一些使用感受当作参考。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